现在跟大家介绍一下 Toyota Previa 的第三排后座空间。我第二排的后座空间膝部空间是设定在两个拳头。那目前我身高175公分，体重75公斤的身材来讲，我坐在第三排，目前膝部空间还有一个拳头。那 Toyota Previa 第三排后座的背部这个是可以调整，旁边有一个按钮，可以调整躺下或者是升起。那我目前设定在我坐起来比较舒适的座位。那目前我的膝部空间还有一个拳头，如果第二排空间再往前推半个拳头的话，我第三排就会有一个半拳头。那目前我这样坐起来，膝部空间是不会顶到第二排后座空间的背部，所以坐起来还算舒服。那再加上我的椅背可以倾倒，所以我坐起来是可以比较轻松的一个坐姿。现在我坐在第三排，那我的头部空间还有大概三个指头。坐姿比较舒服的话，我的大腿会往外开，所以第三排的中间就不适合坐人。那第三排的另外一边，那还可以坐了一位像我大概身高跟体重的一个成人。那第三排呢，配备有两个自备架，还有一个自己的独立空调可以调整，还有一个阅读灯。另外一边有一个 USB 插座，那一样有两个自备架，然后一样独立空调、阅读灯，那这边还有一个窗帘。以上就是我介绍 Toyota Previa 第三排的后座空间。